现代台语版圣经《申命记》第13章，恁中间若有先知也是做梦的出现，惊新约技术互恁看，对恁讲，咱来去敬拜服侍恁毋捌的神明。虽然因所行的新约技术有实现，恁嘛毋通听叹迄个先知也是做梦的话，因为上主恁的上帝在考验恁。爱知恁是毋是专心专情听伊，恁着顺叹上主恁的上帝，敬畏伊，遵守伊的诫命，听叹伊的话，服侍伊，忠诚跟对伊。迄个先知也是做梦的，着甲伊处死，因为伊引诱恁陪伴，带恁出埃及，救赎恁脱离做奴才一家的上主恁的上帝，互恁偏离伊命令恁着行的道路。安尼就对恁中间拄起迄个邪恶的事，恁公母的兄弟，也是恁的囝、查某囝，恁所疼的某、亲密的朋友，若有人暗中引诱恁，讲咱来去拜别的神明，遐个神明是恁甲恁的列祖毋捌的，是四维的民族，毋管离开恁远也是近，还是伫即个地任何所在得拜的。恁毋通听叹因，毋通同情，毋通笑因，嘛毋通安抚因。恁一定着甲伊处死，恁着先下手，然后众人下手互伊死。恁着用石头甲钉死，因为伊想要引诱恁偏离，带恁出埃及，脱离做奴才一家的上主恁的上帝。安尼，以色列众人听着就会惊，无人敢搁做即款可恶的事。伫上主恁的上帝赏赐恁徛起的城，恁若听见有派人出来引诱城内的人讲，咱来去服侍别个神明，这个神明是恁毋捌的，恁就着探听调查，详细查问。恁中间若真正有即款可恶的事，恁一定着用刀杀死城内的住民，甲城内所有的，以及因的牲口。你着将迄个城的财物贴伫广场，用火烧城，甲拢总的财物归互上主恁的上帝，互迄个城永远荒废，袂用得重建。所有应该毁灭的物，连一项都毋通摕。安尼，上主就会灰心转意，无法大受气，颠倒施恩互恁，怜悯恁。照伊对恁的列祖所立誓的，互恁人也加天，因为恁听叹上主恁的上帝的话，遵守我今仔日所命令恁以一切的诫命，做上主恁的上帝看做对的事。